天就快亮了，我的心却哭了，酒却始终喝不醉。我不敢再看你，多眼都是痛，啊爸爸爸啊哭醉，我爸爸爸啊哭醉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凯特琳子。现在凌晨4:30了，慢慢了。是的，我错过了你。可思念又何曾？昨天晚上10点钟一直开到现在。经常开车跑长途的都知道，凌晨4点钟到5点钟是最难熬的。换卡。查高速查错了，多跑了30公里，从河石这边跑过来的。